狗狗有这种情况，赶紧把它扔狗肉馆门口，因为它会给你和毛孩子带来伤害。狗狗不会说话，这个视频耐心替它看完，关键时刻能救它一命。如果狗狗突然出现呼吸急促、脑吸气，甚至出现小猪叫，严重了就频繁干呕，咔咔咔的咳响吐又吐不出来，嗓子像卡了根骨头，没有精神，不想吃饭，这就是狗窝咳了，是传染性很强的呼吸道问题。这种情况去宠物医院好不好都要带几千，很多主人直接就把狗狗丢掉了。先别急，今天分享一招，在家就可以轻松解决。怕记不住的点赞收藏好，以免用的时候找不到了。我们用毒益清给狗狗灌服，小狗1次，大狗2次，3-5天狗狗就能活蹦乱跳。健康狗狗提前喝还可以预防，点主页店铺就可以给狗狗备上几瓶，自己在家就能轻松解决，千万别再把狗狗丢掉了。